好的，现在步入红地毯的，哇，也是啊，青春靓丽的组合啊，大大的梦想主要演员，欢迎 Glenn 荣启航、Tasha 刘依玲、Ferlyn 黄金玲以及 Elizabeth Lee 巧儿。 那当然呢，Tasha 跟 Ferlyn 也是凭这部剧呢获得最佳主题曲的提名哦，在这边也是要先恭喜他们，非常好的表现哦。